江都。你若要来江都，就趁落雨暝，尤其是热天时，半冰山铁花上头，日头影无对比。上界爽快是江都夜雾落袂离。你若来江都，就爱来基后。蛤蟆星扫船头无解清气，公共汽船已经装冷气。翻点了后，山板也有气味。佮若拄着沙巴雨，处处伫咧心肝院啊，轻声细细讲伊甲海鸟的罗曼史。虽然早就互因放杀，你若来基后，顺庙正路沿路行，海产店、乌鱼羹、南门的，尾一间礼拜堂。听讲是上早的长老教会，对马牧师较担，120几档的历史。毋过，若比厝边的大庙，还算有气的。你若来基后，船只出入布在厝边，一栋青色老仔厝，一个超凡的诗人，逐工坐伫楼尾顶窗仔口，民望用歌诗叫醒台湾人的心。你的船若入港，请会记得陈春丽，互伊的恶梦早醒。槟榔伫台湾是一种传统，到即当今变做一种社会的阶层，总是甲乌社会兄弟、工人、原住民才会做伙。伫强势政治媒体的这台观的掌握内面，是一种无水准的阶层的代名词。我爱步槟榔，毋是因为反抗社会，无啥物原因，只不过我认为伊代表台湾。伫我印象内面，会步槟榔的，拢毋是高姿势的知识分子，所以我才是首槟榔。步槟榔的人拢知影，老陈、老花、老叶啊，无共款的人，无共款的气口。老陈较芳，下老花啊人的智慧，食愈久愈有味。老叶啊介强，内行的喙斗，佮包双生啊。做工的人，司机老大的原住民上喜意。老花就是通俗所讲的青啊，有气的。生奶佮搞姿势，知识分子、斯文人的趋势，步调袂起蹦，无啥路用。毋过伫社会上有身价。无论老花、老陈、老叶啊，拢总是槟榔，但心肝无共款。槟榔青仔丛落落，徛伫原始的台湾，无狗跍咧山坳的老啊，袂当争做有路用的台湾。什么款的老花老陈，什么款的台湾？老叶啊，将台湾的标头包咧槟榔外口，颠倒少人熟悉台湾的元素，敢是迄只毋捌标志？步槟榔介毋好，无水准，兼无卫生，社会安尼风评。写诗的时，步一口槟榔，吐一喙血，吐一段诗。槟榔介毋好，愈步愈有一种感情，
画水，互人看清，迄种卑微会刺激脑神经，随时想起花甲目屎的台湾。无论包叶啊，老陈也是有气的。